韩国人一问之，新疆骂遍半天，为什么还不喝？看看啊 ，Siri 在拍照啊，拍什么呢？아니지금여덟시반인데아직도해있어얼마나신기해我不是跟你说了吗？有两小时时差。중국전체시간이四小时啊？같은나라야네시간와대박이다果然切身实地的感受还是不一样的。现在九点了，天终于黑了。그러면보통신장여름에몇시에해죠한열시헐나그럼신장의여름까지계속살고싶다왜열심히해지는거볼수있잖아